妈妈的手机好脏呀，上面有很多细菌和灰尘。我把手机丢进洗衣机里洗一洗，妈妈总是用洗衣机来洗我的脏衣服、毛绒玩具和臭袜子，只要洗一洗就干净了。爸爸，你的平板电脑脏了，我帮你去清洁一下吧。小小赛真乖，真懂事，不过你可要小心点哦，别把它弄坏了。知道了，爸爸。把爸爸的平板电脑也丢进洗衣机里洗一洗吧。哥哥的作业本也脏了，把它丢进洗衣机里洗一洗吧。再去找找看家里还有什么需要清洗吧。哥哥，你的儿童手表脏了，我帮你清洁一下吧。弟弟，你真好，不过你可要轻一点哦。妈妈，你的化妆包好脏呀，我帮你洗一下吧。小小赛真乖，可别把里面的东西弄洒了呀。妈妈，你放心吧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又收集到这么多脏物品，把哥哥的儿童手表、妈妈的化妆包都丢进洗衣机里洗一洗。打开开关，启动洗衣机，开始洗了。小小赛，看见妈妈的手机了吗？看见了，在洗衣机里呢。我的天呐，小小赛，你知道你都干了什么吗？妈妈，你手机脏了，我用洗衣机帮你洗一洗，就像你给我洗衣服一样，洗洗就干净了。我的天啊，我没听错吧？我的手机，你把我的手机放在洗衣机里洗了？小小赛，爸爸的平板电脑清洁好了吗？还没有，在洗衣机里洗着呢。我的天啊，是我听错了吧？弟弟，看见我的作业本了吗？看见了，在洗衣机里。啊，弟弟，你闯祸了！完了完了，明天我怎么交作业呀？我的天啊，小小赛，你到底都干了些什么呀？手机、平板电脑、手表、作业本，这些东西怎么能拿洗衣机洗呢？只要用水洗一洗就坏了。完了完了，我好像真的又做错事情了，快跑啊！